向前冲。欢迎第一组萌宝家庭，有请，有请他们，欢迎欢迎。大家好，我是林瑶的妈妈，我叫张勇。大家好，我是李逍遥的爸爸，我叫李春江。爸爸妈妈是做什么职业的？我是在一个新港船厂，然后就是做造船职业的。造船啊。是。爸爸呢？这边。我是一名天津轻轨的电客车司机。哇，想问一下吧，这个开轻轨和开汽车哪一个简单一点？汽车简单。汽车简单啊。那当然了，这么多人都会开汽车，不是所有的人都会开轻轨啊。我是觉得轻轨的很大呀。或者说轻轨很多都是电动的是吧？对。来看一下爸爸工作的照片啊。哇，很帅气啊。对，穿上制服又特别帅气。这么多按钮，你说怎么能简单呢？对不对？那今天两位来到这里，对宝贝有信心吗？有。有信心？有信心。爸爸是觉得自己开惯了车，对宝贝的这个方向感很有把握，是不是？对。今天要上赛道之前，给宝贝要嘱咐几句，会说什么呢？宝宝，妈妈希望你就尽自己全力去爬，能爬多远爬多远。还有就是，妈妈希望你像一颗种子一样，努力地钻出泥土，将嫩绿的枝芽伸向天空。宝贝，看见你茁壮的成长，我们由衷地感到，我们所做的一切都是值得的。好嘞，小家伙已经等不及了要拍掌了哈，接下来看你的萌宝，请准备。可爱的小宝贝已经在我们的起点处做好准备了。开轻轨的老爸正在惩罚区就位，妈妈在终点等待着宝贝，请听口令 3, 2, 1, go。 瑶瑶，瑶瑶，过来，好，过来，妈妈抱一抱，过来，瑶瑶，过来，你看前面有小汽车。现在开始拆铁路了啊。瑶瑶，可能是因为爸爸是一名轻轨司机的原因啊，瑶瑶对火车产生了极大的兴趣。瑶瑶，爬过来，瑶瑶，爬过来。好了，瑶瑶，我们要为你倒计时了。十，爬过来，九，八，七，六，五，四，三，二，一，火车进站了。水性怎么样啊？立马就站起来了啊。还不错。好，洋洋送给你小背针纸尿裤一包。好，继续欢迎接下来登场的萌宝家庭，有请，有请，欢迎你们一家，欢迎来大家好，欢迎你们。宝宝好可爱哦。大家好，我叫金雨辰。金雨辰，你有小名吗？我们的小名也叫雨辰。雨辰，据说爸爸的工作单位是这个非常非常厉害的一家会计师事务所，是吗？是比较有名了，是四大会计师事务所之一的普华永道。四大会计师事务所之一啊。就是天天在那儿数钱的吗？对，我也经常在数钱呀。你天天在家数钱啊？我在梦里数钱。就是我想说你数钱吗？爸爸这个工作平时应该也很繁忙，没太有多的时间来照顾宝贝吧？我尽量挤出时间来陪了哈。只是休息时间是吗？对。妈妈嘞？其实我的工作也挺繁忙的。您是做？我是做人力资源工作的。这个工作也不好做呀，经常要得罪人呢、是不是啊？对，所以工作压力也大。对，挺大的。那宝贝的陪的时间也不多。对的，主要是靠就是我的公公婆婆和我的爸爸妈妈，所以在这里我很想借这个机会向他们说一声感谢你们。要感谢自己的父母。是啊，我听说金宇辰小朋友现在的他自己的朋友圈都是一些外国人呢。
其实因为我们的工作关系，包括我们的一些朋友，有一些的机会可以接触到外国的小朋友。都有哪些国家的他的小伙伴？有一些是德国、美国的。德国、美国。对对对。啊，那他爬得怎么样？爬得一般吧。啊，他不是平时也接受那个外国理念的教育，所以就是随便放养的爬吗？对，比较放养，但是他要看他临场发挥的一个机会吧。哦，要看状态是不 是？好，接下来我们看看我们雨辰的发挥情况。来，萌宝请准备。好的，我们的小萌宝雨辰已经在起点处做好准备了。爸爸在惩罚区就位，妈妈在终点等待着雨辰。宝贝请听口令， 3, 2, 1, GO。 飞尘，快快，宝贝！哎呀，最近心情不好。小汽车，你别离我这么近啊！我可以把球扔过去吗？不知道他能不能注意得到，可是扔过去就收不回来了呀，妈妈。没关系。哎，好像很喜欢球哎，小球快！好朋友 Jerry 已经做好准备了，等着迎接你呢。那球球那，哎，球球那，雨辰球球那，哎，雨辰小朋友，你在第一关耽误的有点久哦。雨辰，你是被葵花点穴手定住了吗？哎呀，哈，不是的，是吧？你敢闹，你敢。声嘶力竭的呼喊，雨辰就是不愿意再往前挪一步了，而我们的时间也是有限的。知道，倒计时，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来吧，老爸。老爸，这飘逸的长发还是很有型儿的哈。让我们欢迎这一组萌宝家庭登场，有请。有请。你好，你好。主持人好，欢迎。来。主持人好，大家好。啊，我是沈博文的妈妈，我叫付翠翠。嗯。我是沈博文的爸爸，我叫沈松。博文的小名叫什么？叫小松子。小松子。对。是我们吃的那个松子吗？是的，因为他的爸爸叫沈松。哦。沈松的儿子就叫小松子。真不错，这小名。松子宝贝，听说你最近学了一个绝活啊？什么绝活啊？你能给展示一下啊？跟他说干杯，他会做动作。哦，松子，松子，松子，干杯，干一个杯。小酒鬼，这是不是在过年期间学的呀？对。听说你听着舞蹈也可以一起跟着转起来，是不是啊，松子？可以。来，我们给你一段音乐吧，松子，来。我们点点头。哎，是。点点头。哎呦呦呦呦！屁股扭一扭，屁股扭一扭。哎呦，真是一个乐感很不错的小朋友呢。是啊，宝贝现在这么健康活泼，但是听说他刚出生的时候也经历点小波折，是不是，妈妈？对。怎么回事啊？出生的时候？因为我是顺产的嘛，出生的时候呢，因为呛到羊水，出生的第二天呢就被送到新生儿病房去了，住了将近有一个多星期。出院的时候脸上全都是很严重的那种湿疹，然后关于湿疹呢，我们也查了一下，并且问了一下医生，湿疹的话是非常痒的那一种，他那时候又小又不会抓痒，只会哭。看了都心疼得要命。妈妈，你那时候能睡得好觉吗？睡不好，每次看到同病房的宝宝心里就特别的难过，而且自己也不能亲自去喂养他。因为呢他那个病房呢还有别的那个就是产妇啊，产过小孩也在一个病房，人家呢都能逗宝宝玩了，我们却只能在那个新生儿病房隔个玻璃看，就觉得当时觉得还是挺那个，而且挺难受，也挺愧疚的，是不是？对，但是现在我们的宝贝很可爱啊，对不对？健康茁壮的成长了。是。
爸爸妈妈心情应该也觉得很欣慰，对不对？对，以后要给他更多的爱嘛。是，我相信这一路以来的波折，在我们小宋子长大之后，看起来更加应该是一笔人生的财富。经历了很多事情之后，才能见到我们的彩虹。接下来，松子看你的表现，松子，请准备。好，我们的松子宝贝已经在起点处做好准备了。爸爸在惩罚区就位，妈妈在终点等待着宝贝。小松子，请听口令 ：3、2、1，Go！宝贝，加油加油！哎呀，好恭喜，挑战成功！最后在吃的诱惑之下，来到了我们的终点啊！价值3500块钱的空调送给你们，恭喜！马上要登场的就是我们的好 baby 队了，来有请雅琴姐、陈曦。有请。这里是安徽卫视全新亲子游戏互动节目《加油好 baby》，加油好 baby， 宝贝儿向前冲。本节目由葵花药业小德儿童药独家冠名播出，清肺热止咳嗽，就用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。同时，我们要感谢小贝针一薄到底纸尿裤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，多谢，谢谢。接下来又到了我们好 baby 队的表现喽，是有请第一组萌宝家庭，欢迎。哦呦，哇哦，难怪的圆圆。来，父母亲哪位来做个自我介绍？大家好，我是宝宝的妈妈，我叫王冰冰。嗯，大家好，我是黎童爸爸，我叫李小斌。爸爸今天之所以打扮成这样啊，其实啊，爸妈的爱情故事也源于你们在轮滑队的时候啊、嗯，说一说吧。当时一个活动嘛，轮滑活动，我们俩认识的。嗯、所以妈妈当时也是玩轮滑。没错没错。妈妈也会啊。也玩轮滑。对。Oh, 你们俩的级别谁更高一点？爸爸高一点，高一点。你开个个头就能看出来吗？爸爸高了很多呀。所以你们就是玩轮滑的时候认识的。对对对。啊，然后就看上这个女同学。对对对。借机接近她。没错。你在轮滑队里算领导吗？或者算技艺比较高超的前辈？业余爱好者。那你胆够肥的呀。妈妈当时怎么就选她呢？主要是她没事总给我打电话。你这要求太低了，总打电话就同意了。小宝宝已经跃跃欲试了，你看，宝贝已经是迫不及待了。那接下来，小彤彤、小萌宝，请准备。好的，彤彤现在已经准备就绪。彤彤的爸爸呢，现在已经在惩罚台站好。彤彤的妈妈在终点等待宝贝。所以接下来要看彤彤了。彤彤，请听口令 ：3、2、1，Go！ 彤彤来找妈妈，彤彤来，哎呀呀，快过来，快过来，彤彤找妈妈来。他水平相当可以嘛？彤彤，快快快！李彤，李彤，过来过来，爬过来！要站了，要站了，怎么办？彤彤选择了一个蹲着的姿势，要站了啊！走了，彤彤走了，犯规了，宝贝儿！李彤，爬过来，彤彤爬过来，彤彤爬爬爬爬爬爬，哎，爬爬，可以可以可以，这个姿势也算是爬，就是在装爬。对对对，彤彤。鸟叔放走了，爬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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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彤彤爬过来，继续走了，还在走，爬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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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来，快来，爬过来，李彤彤，因为你已经李彤四次犯规了，所以现在倒计时开始了，李彤，快快快，八，李彤，七。太可爱了。好的，我们来有请下一组萌宝家庭。哎呦喂，哇哦，小飞人呐、啊！哎呀，飞出来了一个宝宝。你们好，欢迎欢迎。来，给我们简单的做一下自我介绍。大家好，我是刘曼轩的妈妈。大家好，我是刘曼轩的爸爸。嗯哦，宝贝是叫刘曼轩是吗？刘曼轩，小名叫什么？小名叫果果，果果，果果多大了？
8个月。8个月，是的，8个月，这是低龄小选手啊，真的，刚刚入门就来参赛了，刚刚会爬。精神可嘉啊、哦！是，而且他们家还有一个教育理念跟其他家庭特别不一样，是吗？我们节目里不是老有那个家长用什么 iPad 或者手机这样的数码产品吸引宝宝注意力吗？对，因为现在电子产品宝宝很喜欢，但他们家从来不这样，是吗？是吗？我们尽量在宝宝面前不用电子产品，为了让他有更好的气氛，我们尽量在他面前看书。是这样、啊、这么小就开始熏陶啊？对啊，而且电子产品也没什么不好，电子书什么不也都能看吗？为什么不要要家里避免出现这些东西呢？我觉得传统的那种书墨味还是非常好的。现在我们宝宝其实还是以吃为主，然后看见书，我只要我看书，他就会抢过来，然后摸一摸，然后撕一撕，吃一吃，看他非常喜欢。妈妈，你说的好淡定，这真的是实话。对，撕一撕，吃一吃。你是原来书在你们家，是给你用来吃的呀？是的，是的，满肚子都是书香啊！是的，这就叫满腹经纶啊！所以我们这次可能有一个隐患，就是他会看着电视，可能吸引力比较大哦。啊，平时看电视看太少。我们没有看过电视。电视也没有看过，长到8个月不让他看电视啊？是的，你们俩够狠心的。好吧，就家里平时你们要看电视，一定要等他睡着。我们很少看电视，也都很少看电视。对，在家里就读书看报。所以当他长大了的时候，他跟他的同龄人小朋友在一起玩的时候，会问电视是什么呀？这不至于那么尴尬了，稍微长大一点点，就会慢慢的可以接触一些了。好，那接下来就要看你的表现了，小狗狗。来，爱看书的小狗狗，请准备。好的，小狗狗现在已经准备就绪。狗狗的爸爸呢，现在已经在惩罚台站好，狗狗的妈妈在终点等待宝贝。是的，狗狗，虽然你年纪很小，还是要听口令哦。3, 2, 1, go！ 狗狗。宝宝来妈妈这儿好吗？宝宝前面有很多好玩的，你看你看，来来来，好宝宝真乖，好宝宝加油加油加油！好，看到妈妈了，好棒啊！再往前，好像有玩具哦。宝宝来找妈妈好吗？哎，我感觉有一点点烦躁。妈妈在这儿呢，没看电视。果果今天有特殊的造型，别了一小花夹子，跟服装是一个套系的。夏威夷来的小狗狗，哦，宝宝，夏威夷风。宝宝，妈妈在这儿，不怕不怕。好，宝宝。哦，果果看到杰瑞了，会吓着吗？是不是跟妈妈玩不好啊？别害怕，还别爬向他，果果。对对对，又爱又恨的样子。果果不哭，果果，妈妈这儿，妈妈抱你，不怕不怕。好，宝宝。脚步一直没停哦，对，一直在爬。狗狗好棒，8个月的宝宝这么轻松的就来到了第四关，太棒了！宝宝，来来来，妈妈这还有玩具呢，马上就要到了。好宝宝，真棒！妈妈在这儿呢，来吧，亲爱的。狗狗这儿，妈妈在这儿呢，加油！加油！3500元的空调，恭喜恭喜恭喜果果一家，果果可以去睡觉觉啦。辛苦啦，对，这个时候真的是可以睡觉了。好的，我们来有请下一组萌宝家庭，欢迎光临。嗨，主持人好，大家好。今天到了好久，终于把梦实现。那些不变的风霜早就无所谓，我累也不说累。欢迎华仔，欢迎你，欢迎指着牌子的华仔。我们看一下庐山真面目吧，来3、2、1。我是宝宝的爸爸，我叫冯华南。我是冯希一的妈妈，我叫于兰。是的，爸爸的特殊才艺是唱歌，妈妈也有特别的才艺。妈妈的才艺要跟大家分享一下，看一下宝贝的发型啊，就知道了。妈妈会剪发啊？这妈妈自己剪的呀？但是她剪发跟一般人不一样，有什么？她会有特殊道具，妈妈自己来说啊。你看，哦，看到了，我有照片为证。找了个盆儿扣在你女儿脑袋上，你不怕她长大以后找你算账啊？妈妈除了这个手艺之外，应该平时做东西也挺好吃的，因为把宝贝养成了小吃货。我们也有照片为证，来看一下，全是在吃的，全是吃的。
我觉得今天啊，妈妈在终点的时候可以带点好吃的过去吸引一下宝贝。那接下来小糖心儿请准备。好的，糖心儿已经准备好了。糖心儿的爸爸现在已经在惩罚台就定位，糖心儿的妈妈现在已经在终点等待宝贝。是的，接下来要看糖心小宝贝你的表现了，请听口令 3, 2, 1, go。 糖心儿啊，糖心儿这儿呢，妈妈在这儿。乖乖，来，出来，出来，宝贝儿，妈妈在这儿，别哭啊，糖心儿。哎，小糖心弹好快哦，糖心宝贝，哎，着急的找妈妈，爆发力十足啊！哎呦哎呦哎呦，哎呦啊，宝贝，快来，没关系啊，不怕不怕。宝贝儿，宝妈妈在这儿呢。哎，有你喜欢的鱼，宝贝儿鱼，哎，又走了。宝贝儿去哪儿了？来。宝贝儿，快过来！好的，妈妈给蛋吃。离妈妈越来越近，情绪不错啊！好加油，加油，孩子，加油加油！啊，妈妈，妈妈，快来，宝贝儿，快来！边爬还边喊着妈妈。挑战成功，恭喜你们！哎呀，我觉得看到他们家相拥的这个画面，真的什么都不说就觉得心里特别的温暖。而且赏心悦目啊，你看真的这两个美女一个帅哥的，要采访一下爸爸。嗯，这不是开心之余还是有点心疼啊。有一点吧，刚才他哭的时候我都想冲上去。所以那个时候你可能希望情愿他坑爹，让他玩开心点。对，但没关系啊，宝宝迟早成长了，人生的道路上还有很多困难需要他自己去面对。今天你们家女儿是好样的，做到了。对，是的，恭喜你们一家获得一台价值3500元的空调。恭喜良心一家，抱一下抱一下。好的，我们来有请下一组萌宝家庭。这又是你们好，大家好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是你啊！大姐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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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给我们简单的做一下自我介绍。嗯，大家好，我是张莫凡的妈妈，我叫陈华旦。我是张莫凡的爸爸，我叫张建军。大家可能不知道，为什么说怎么是你呀、啊？这位是我们安徽广播电视台广告中心的同事。哦，同事啊。对，所以我说。我刚才有听编导说你给宝宝起名字，你真的是太潦草了。我还在说这妈，她叫张莫凡。对，莫凡。莫凡的意思是，你给大家解释一下。莫要烦我，不要烦我。她的小名呢就叫安安，就是希望她能够安静、乖巧一点。但可能大家都已经看到了，她真的是非常的活泼调皮。嗯，生活中很烦躁。她这性格随谁？随爹还是随你？多数人都说随我，他说了随妈，随妈，那你还让人莫凡，趁早别叫安安了，叫闹闹吧，好不好？叫闹闹吧，我在想，闹腾在我们今天的赛道上是有优势的，对不对？嗯，啊，哎呦，我们莫凡爸爸妈妈聊天的时候，他没闲着，没闲着，他一直跟广大粉丝们打招呼呢，是这个。而且很喜欢我们的摄像机，看到摄像机一点不怕。人家摆什么 pose 呢？这是敬礼哦，敬礼啊！莫凡小朋友马上就要上赛道了，那在上场之前，还是请爸爸或者妈妈来给他说两句寄语。其实呢，莫凡还有另外一层意思，就是跟英文 more funny 呢是有谐音的。妈妈希望你长大能做一个有意思的人。其实对你也没有太多的期望了，就是希望你健康快乐成长。希望你能够体验这个世界的美好，去感受人生的精彩，这点爸爸妈妈就可以了。好的，莫凡有意思的这一步就要开始了，接下来就要闯关了。那么，小莫凡，请准备。好的，莫凡小朋友现在已经准备就绪，莫凡的爸爸现在已经在惩罚台准备，莫凡的妈妈在终点等待宝贝。莫凡，你还是叫闹闹吧，闹闹听口令 3, 2, 1, go。没想到他能打中，而且我们的莫凡小宝贝表现非常的好，为家庭挣得了一台3500元的空调，恭喜你们！好的，以上就是我们今天我们好 baby 队前半段的表现了，我觉得还不错，很精彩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加油队的精彩表现，有请余生和秋意。欢迎回来，这里是安徽卫视。
是全新亲子游戏节目《加油好 baby》，加油好 baby， 宝贝向前冲。本栏目特别感谢葵花药业小葵花儿童药的独家冠名播出，清肺热、止咳嗽，就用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。好，让我们欢迎这一组的第一个萌宝家庭，有请。欢迎他们。阿迪亚斯，你好，你好，哇，天哪，宝宝，你这么小就长了这么茂密的头发呀！哇，这对呀，你这是假发呢？你看这是假发。对，爸爸妈妈为什么要把他打扮成这样啊？没有，因为我有很多朋友都说他长得特别像那个韩国的一个小明星王熙炫。就是他，就是你，是不是很像啊？对对对，那个眼睛有点像啊，笑笑的眼睛。先给我们打个招呼好吗？我们认识一下你们。大家好，那个我是朱子墨的爸爸，我是朱清照。大家好，我是朱子墨的妈妈张小云。这就是我们的宝贝朱子墨，现在已经16个月了。那现在宝贝看样子长得挺壮实啊，爬得怎么样？平时爬得还好，就是不知道今天会有什么样的表现。人家现在有点害羞了。因为平时在家里面收看这个节目也比较多嘛。嗯。平时的话，我们也刻意的就是跟宝宝去说“宝贝加油，宝贝加油”。嗯。宝宝听到这个“宝贝加油”四个字的时候，他就会很主动的，就是趴在地上，自己开始爬了起来。真的，宝贝加油！检验一下，对，看看你是不是我们的加油好 baby 哦。是啊，我们来检验一下你爬的成果，来，萌宝，请准备。好的，我们的小宝贝已经在起点处做好准备。爸爸在惩罚区就位，妈妈在终点等待着宝贝，请听口令 ：3、2、1 ，Go！ 什么？宝贝，加油，到这边来。宝贝，再来。葡萄干，妈妈这里有葡萄干哦。我们先用一下通关密语：宝贝加油，加油，宝贝加油，宝贝加油。朱子墨，看陈子之，朱子墨，宝贝，看来平时在家训练的时候啊，宝贝一听到宝贝加油这四个字，就会使劲儿的向前爬。快，朱子墨，宝贝加油，宝贝加油，宝贝加油，朱子墨，宝贝加油。要不要吃葡萄干呀？葡萄干这边。啊，哎，发现什么了呀？一起走，快，宝贝。小汽车，快快加油，爬过来，挪动一下身体。好棒，好棒。对，好棒哦，好厉害。快快爬过来，宝贝。往回爬，宝贝加油！往回爬还要加油，快！葡萄干，子墨，你要再往后退一退的话，就回第一关了。啊，子墨加油！妈妈在这里，快到妈妈这里来，到妈妈这里来，快，宝贝！宝贝，宝贝！宝贝加油！哎，好嘞，好棒，好棒，加油，加油！宝贝加油，快快加油！好，加油到这边来。宝贝加油！宝贝加油！宝贝。加油！所以子墨，加油！抓紧时间爬过第二关，快快加油！妈妈在这里。好，厉害，已经有奖品了，价值800元的电压力宝。妈妈在这里，你不用喊了，妈妈在这里。妈妈被指挥，老爸别喊了，不行啊，老爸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。妈妈在这里，你不用喊了。妈妈嫌弃爸爸不要喊了。来，过来，过来。没事没事，让爸爸尽情的表达。宝贝，宝贝，宝贝，哦，太棒了。变成一台价值2000元的高科技净水机。宝贝，加油！但是子墨，你是男子汉哦，是不是要再勇敢一点呢？对了，子墨加油！好棒，他本来就这个样子，不害怕。看妈妈也在这里，好好玩，看。来，来，来，香蕉。好，上来了。宝贝，香蕉。来，爬过来。好的，子墨，我们要为你倒计时喽。来，爬过来，宝贝。十。奖品才能升级哦，但现在还是800元的电压力宝哦。三，宝贝，二，一。好的，宝贝，由于你只有一只手在最后一关，所以呢，只能送给你价值800元的电压力包。好，继续来欢迎接下来登场的萌宝家庭，有请。欢迎他们。啊，好可爱！哎呀，哥哥，女超人。宝贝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叫什么名字呀？说我叫苗苗。叫苗苗。大名叫什么呀？大名叫王一凡。我是王一凡的爸爸，我叫王毅。王毅。嗯，妈妈呢？我是王一凡的妈妈，我叫李凡。嗯哼。爸爸手里拿了一个杯子呀，这个杯子有意义啊。对对对。怎么讲？这个是在我们还在恋爱期间嘛，有一天我们约会完晚上，他送我回。
回去。嗯。然后因为挺晚的，路过一个咖啡店。嗯，我平常喝咖啡会影响睡眠吗？是，尤其是晚上。对，但是那天就突然想喝。嗯。跟爸爸说哪天我们再去，白天赶个时间去。嗯。后来回家了，回到家转天早晨我还在睡觉，接到爸爸电话。爸爸说我到你家楼下了，下来吧。哦，感觉很奇怪，怎么这么早就来了。下去之后也看见爸爸手里捧着一杯热腾腾的咖啡送给我，还有一个专门的杯子，我把我的一辈子送给你。哎呀，好浪漫啊。好，小宝贝长到这么大了打哈欠了。哎呀，困了。萌宝想爬吗？宝贝好想爬哈。爸爸会游泳吗？不会游泳也没事，那就好办了。对，就期待老爸今天的精彩表现了啊！来，我们的萌宝，请准备。好的，我们现在的小萌宝已经在起点处做好准备了。老爸在惩罚区就位，妈妈在终点等待着宝贝，请听口令 ：3、2、1，Go！王一凡，苗苗，苗苗，都被人咬掉了，宝贝儿。苗苗，追了，哎、苗苗，新番就扔到一边了。时间都在第一关，一分一秒流失。超人，你要不要飞过来？来，倒计时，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。看老爸这个样子，是不会游泳了。好，欢迎接下来登场的萌宝家庭，有请。有请。啊，好萌啊，这个也很萌哎。是。欢迎。一个新鞋。我们先跟大家打个招呼，妈妈。大家好，我是行星辰的妈妈，我们宝宝的小名叫薄荷，我叫薄荷，我叫陈琳。大家好，我叫陈琳，是薄荷的爸爸。爸爸是做什么职业的？我在一家公司。做电子设备，做电子设备。嗯，妈妈呢？我是在电视台做编辑。做编辑？是我同行啊。对，您是做哪方面的编辑？做电视剧方面的。您可以提前看很多的电视剧，是不是？主要是看剧本。看剧本。对。啊，他在抢戏，你看出来了没？你也在抢戏。他抢戏呢，要不上场。好，明白。好。妈妈，你预测一下，今天我们宝贝这个剧本应该怎么写？曲折离奇，峰回路转。曲折离奇，峰回路转，这是一个大戏的感觉哈。对。那好吧，就赶紧让你来演这部戏，好不好，宝贝？来，萌宝，请准备。好的，我们的小萌宝已经在起点处做好准备了。爸爸在惩罚区就位，妈妈在终点等待着宝贝，请听口令 ：3、2、1，Go！ 薄荷来，薄荷在看我，看我在这儿呢，来看我，看我，来看我，看我，看我，看我。妈妈，你一直在说 Jerry 的天敌的名字是吗？看样子现在这个 Jerry 有一点点害羞害怕啊。绝了！妈妈给玩跳舞吗？哦，假动作呀！薄荷过来！薄荷头上的小耳朵会不会影响他的滑行啊？薄荷已经越来越低了呢！来这儿，来跳舞在这儿呢，跳舞在这儿呢！啊，薄荷小朋友你真厉害！太猛，跳舞来！加油！快就到我们的第三关了，是不是？跳舞，第三关是一个上火关。上来就好了，害怕最后一关是不是？上来就好，薄荷。妈妈在这儿呢，妈妈。
过来。宝贝。呵呵，我好给你。你就确定一直要趴在那里吗？你还要跳转回去啊？来，我们倒计时，十、九、八、七、一。要趴在洛世泉的最后一刻，还在使劲的呼喊女儿的名字。心有灵犀的女儿好像感觉到了，老爸不好意思，我坑你了。继续欢迎萌宝在天登场，有请。欢迎他们来了。哇，香车美女哎，就是太霸气了。Hello， 宝贝，你好。哎，为什么要以这样的出场方式来出场呢？我们很爱车，我们超爱车。他很爱车，爱到什么程度？爱到我们现在一起床就要抱着车，洗脸抱车，吃饭也要抱着车。上马路上那不是太危险了，满哪都是车。看到有很多我们的小萌宝和车合影的照片啊。对，你们家里是不是布满了各种各样的车？对，超多。哦，这是三轮车，他都爱啊。我觉得好好看看这个小朋友长得，这样看好像小男孩哦。是，哎，是，幸福现在有点错乱的感觉，到底是男生还是女生？他是，我们是地地道道的小帅哥。哎呦，你还这样配合的把帽子摘下来啊？是，我要告诉你，我是小帅哥。等一下，这是小男生啊。可是妈妈为什么给他穿裙子戴粉色的帽子？你们考虑过宝贝的感受吗？别看我们打扮的是女装，但我们内心是个纯爷们儿。是的，对不对？那接下来就要看你的表现了啊！来，萌宝，请准备。OK， 我们的小萌宝已经在祭奠处做好准备了。爸爸在惩罚区就位，妈妈在终点等待着宝贝，请听口令 ：3、2、1、Go！ 快点，妈妈喝酸奶了。最喜欢小车吗？儿子，宝贝，加油！再这样的话，时间都被耗尽了。快点，快到！倒计时了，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。爸爸，爸爸要加水了，看爸爸。一。老爸，这个落水姿势真的是英姿飒爽啊！送给你价值800元的电压力包一台。好，以上就是我们加油队的表现情况。接下来有请我们的好 baby 队。有请。这里是安徽卫视全新亲子游戏互动节目《加油好 baby》，加油好 baby， 宝贝向前冲。本节目由葵花药业小葵儿童药独家冠名播出。心肺热治咳嗽，就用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。接下来我们有请下一组萌宝家庭。你们好。哎呦，看到谁了呀？给我们做一下简单的介绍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朱一小朋友的爸爸，我叫朱光远。大家好，我是依依的妈妈，我叫朱甜甜。爸爸的职业很特别，给我们介绍一下。我是中国东方航空公司安徽分公司的一名飞机维修工程师。前段时间看了一部 TVB 的港剧，叫做《冲上云霄二》，我是这部剧的粉丝。看完这个剧，我就觉得飞机维修工程师是非常牛的，如果他们不说 OK， 飞机是不可以起飞的。那必须是这样。对，而且我们今天有非常威风的照片为证啊，看一下。对，这个就是飞机的发动机，就是号称跟人类的心脏是一样的。嗯，对。你要拿着手电在里面仔细的检查每一个部件，对不对？对，总共大概有100多项要进行检查。跟电视剧里一模一样啊。这个是在轮胎。对，轮胎扎伤了，我们要在起飞前必须对飞机进行一次把轮胎给它更换掉。这是飞机的驾驶舱。这驾驶舱也要检查，基本上我们都没有见过呀，同志们，多少按键啊，哈！其实飞机是一个很精密的，也很安全的。宝贝儿真的是太可爱了，他长得好萌哦。他带出去的时候，应该很多人都会很喜欢他，对不对？这个回头率比较高，回头率比较高。别看宝贝儿现在健健康康的，妈妈怀他的时候啊，他出现了一点小小的意外插曲的。妈妈来跟我们讲一下怎么回事。那个时候他是。到41周的时候才出生。出生的时候我本来是顺产的，但是顺到半截的时候突然告知羊水重度污染，然后宝宝就是严重缺氧，就是通知我赶紧剖，不然大人小孩都会比较危险。当时爸爸知道这个情况，你的心情怎么样？在产房外。在产房外的话，当时我一开始是有点不知所措的，因为这种情况感觉从来就没有考虑过，因为在产检的时候每次医生都说很健康很正常的，对，然后就知道快生的时候
突然间发现羊水浆，他医生说有点污染了，他说你要赶快进行签字，可以进行剖腹产，我说那签就签嘛，这东西应该剖腹产很普遍嘛，但是医生把我叫进去之后跟我说，大概有分间点跟我说了一下，一共我记得很清楚是十三项风险点。当时我一听过以后，整个人开始有点发抖，但是这个时候我想的是我的老婆孩子在等着我，我一定要镇静下来，我不能乱，然后这个时候我就签字了，然后在我老婆进产房的时候，我握着她的手在她的额头亲了一下，这个时候其实我的内心也很紧张，但是我要表现出我一个丈夫应该表现出的镇定，给我的妻子传出一种正能量，真的，这是一个特别棒的丈夫和爸爸。接下来小宝贝儿就要登场了，小宝贝儿上场之前还有什么话要送给他吗？宝贝，很感谢你的出现，让我们的家变得更加的完整和幸福。爸爸妈妈希望你永远健康、平安、快乐，懂得享受生活，无论遇到什么事情都能像你抓周时候抓到的尺子一样公平公正，不偏不倚，爱自己也爱他人。爸爸妈妈会是你最坚强的后盾，加油宝贝，我们爱你。哇哦，好的，那接下来依依小宝贝请准备。好的，依依已经准备就绪，那爸爸呢，现在已经在惩罚牌就定位，妈妈在终点等待宝贝。小宝贝请听口令 3, 2, 1, GO。速度相当快，这边这边一，看到动画片了，害怕哈，好的，舔了舔嘴巴，继续出发，运动健将啊，加油加油，宝贝加油，真棒真棒，哎呀，加油加油，一快来快来，宝贝，刚才那个冲刺的动作差点把自己给摔着，放在那边，袜子都要冲掉了，你看，宝贝，宝贝来，宝贝加油，还真是哦，宝贝加油。着什么急呢？一，你这着急干什么去啊？闯关的时候真的很像一个小男娃娃，哎，完全不像小女孩的风格，是速度特别快，恭喜你们一家，是获得一台价值3500元的空调，送给快乐的一家人，恭喜你们。我们赶紧有请下一组萌宝家庭，就是这个 feel 倍儿爽，欢迎你们，你们好。哎呀这一家赏心悦目啊。我是徐子游的妈妈，这个是徐子游的爸爸，这我们家的西泽，小名叫小菠萝，小菠萝，你们是模特之家吧？真的，都要离远一点。你看这一家三口啊，当然宝宝现在看不出来了。我问一下你们俩，你们俩的身高分别是，爸爸是多少？我1.87米，187，妈妈1.70米。哇塞，你们希望以后儿子长多高？1.9米就可以了，不用太高。1.9米就可以了。爸爸，你这玩笑开得真好。哎呦，爸爸的职业也很特别，就像刚才那个家庭一样。爸爸是解剖老师。我是那个医学院的老师，然后我教的可能大家听起来觉得比较夸张啊，我教的人体解剖学。老师教的是人体解剖学。我听说呀，有些人以前是爸爸的学生啊。是谁？就你们俩以前是老师是吗？对对，是的。爸爸，我特别好奇，你当时去上这个课的时候，你自己会觉得害怕吗？刚开始有一点，慢慢就。刚开始肯定会有啊。我的意思，刚开始就我念书的时候啊，我就上课的时候，我当老师的时候就无所谓了。对，后来有教过你的爱人这门课吗？有啊。那他刚上这门课的时候，应该会挺胆小的吧？还好吧，我跟你讲，老师特别帅，注意力没有放在这个课程上，看出来都看老师去了啊，所以最后就成了一家子。今天宝宝，你们对他的这个表现有信心吗？觉得看好他吗？他反正在家里面爬的是非常出色啊，飞檐走壁。他家里面爬那个感觉，我觉得用不了1分钟就能到对面了。是吗？可是家里面有这些旁边的这些诱惑呀，家里面我用那个就是那种泡塑料泡沫的那种，给他
自己做了一条赛道。哦，模拟了一条赛道。我们真的。然后设置一些障碍。然后这些障碍都没有影响到他。影响到他了。哎呦，那您就一句话吧，今天有信心没信心？有，那肯定有。好样的。好的，那一会儿我们赛道上见分晓，看看宝宝到底会不会坑爹。接下来，萌宝，请准备。好的，宝贝现在已经准备就绪。宝贝的爸爸呢？现在您在惩罚台就定位，宝贝的妈妈在终点等待宝宝。小帅哥，看你的了。3, 2, 1, go！ 宝宝，妈妈好特别的有心哦。打电话。妈妈是个年轻的妈妈，平时啊，因为自己的专业，所以都会把自己平时做给宝宝吃的辅食记录下来，记了一个小本子。今天妈妈还把小本子带来了。宝贝儿，这是你的菜谱，快来！真的，看到菜谱会有亲切感吗？肚子饿了，宝贝儿。电话，打电话，好吃的，帅呢。宝宝爱吃了，宝宝不怕，哎呀，滑下去了，穿的太滑了。电话，给你，要不要？打电话啦，宝宝过来，过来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过来。哎呦，吓的！其实没有关系的，很好玩。失败，坑爹成功，宝宝现在还坐在第三关刚刚过的地方。他其实特别想过来，我们就算钱算，宝贝是获得了价值2000元的高科技净水机了。好样的，小伙子！好，我们来有请下一组萌宝家庭。你们好，欢迎你们，小美女。大家好，我是那个陈鹏一的爸爸。大家好，我是陈鹏一的妈妈。这是我们的宝宝陈鹏一，从小名润儿。爸爸妈妈的相识啊，很有故事呢。据说是在别人的婚礼上，一个人是伴郎，一个人是伴娘，是吗？真的有这种事情的？我是我哥哥的伴郎，嗯，伴娘，嗯。当时是谁对谁一见钟情了吗？还是？啊，对，可以说是一见钟情。谁对谁？这个很重要。我对他。你对他？我日久生情。日久生情说的是爱人是吗？您当时对他钟情了吗？当时对他，感觉挺好的，看得挺对眼的，感觉挺好的。可是我有一点不相信哎，因为据说爸爸追你追得很辛苦，追了好几年呢，是吗？而且这个磨合了几年啊，磨合了。爸爸真会说话。这其中啊，妈妈据说还常常的去换自己的手机号码，为什么？当时是因为他总是给我打电话，然后说的时间也很长，渐渐的就有点烦了。但是最后在一块相处的时候，感觉他人特别好，性格也好，然后而且挺会照顾人。但是我有一个问题特别好奇，人家换电话你是怎么每次都知道的呀？我有自己的这个有线人，对，有眼线。对，那必须得在周围安插线人，否则怎么成功呢？对不对？回头来看也要感谢这些线人呢。是的，那今天呢，到底爸爸是不是能继续成功，不取决于他自己，而取决于宝贝的表现。是，所以接下 来小萌宝请准备。好的，宝贝现在已经准备就绪，宝宝的爸爸现在已经在惩罚台站好，宝宝的妈妈在终点等待宝贝。接下来看你的了，请听口令 3, 2, 1, go！别动了，宝贝儿，就在这个位置。4, 3, 2, 1，还是拿到了奖品，保持在了我们第三关的位置，很好。所以获得的是第二关的奖品，对不对？对，价值800元的电压力宝一台送给一家。这里面特别感谢葵花药业小葵二创的独家
冠名播出。感谢宝宝兄弟海大力支持，感谢新浪微博同心的大力支持。是的。